My FM 与海螺音乐携手呈现林以中、严威恩继改嫁广播剧之后再续前缘感人力作《我们活到100岁》第四集，蓝色是幸福，红色是甜蜜，白色是微笑，就算看不到你会感觉到。彩虹，当心点，今天天气阴阴的，这里路有点滑，梯级又多，慢慢走没有关系。林妈妈，你不要骗我了，我现在看得很清楚，今天天气怎么会是阴天，我背后啊全都是汗，而且这个天桥前阵子不就才刚修好吗，怎么会滑呢？我哎，骗你的啦，谢谢你提醒我林妈妈，如果每天不是用你陪我到车站等车上班，我下班又来车站接我，恐怕我早就跌了9回10回，哪会像现在还可以那么健壮的用怨气来气你呀，刚才我是开玩笑而已。傻孩子，你为我们付出了这么多，我真的不晓得要怎么感激你才是。你妈妈，我早就把你当成亲生母亲了，我小时候就住在你家隔壁，妈妈改嫁后就住进你们的家，妈妈还真的觉得她可以永远不回来看我，幸好林爸爸还有林妈妈你对我很好，今天还可以感受到家庭的温暖。公车来了，小心啊，到了艺博馆打电话回，艺博馆打电话回来给你，我知道了，拜。都28岁的人了，真服了你。彩虹，是我们亏欠了你。像幸福小两口，不了解天长地久，爱要单纯很多，是来谁情窦开不成气候，还不懂温柔就开始动心痛。来了， Surprise、huh? 是我啊，彩虹，我有变胖吗？为什么你看起来好像认不出我是谁的样子啊？雨中，雨中，真的是你，你回来了。对啊，4年前你是这样骗过我，不是吗？你不是说教授要留你在身边当助教吗？你为什么忽然回来了？唉，伦敦再好，就是没有你在身边，这样的人生啊，我可不要。彩虹，我们雨中，你回来了。啊，妈，我回来了，再也不回去喽。从今以后，我们一起生活。雨中啊，你到外面休息吧，这些就让我来啊。啊，你到外面陪林妈妈还有爸爸，他们很久没见你，一定很想念你哦。那你呢？你不想念我吗，彩虹？当然想念你啦。你骗人，从我回来到吃晚饭，到现在晚饭都已经吃完了，你都没有正视过我一眼。我站在这里那么久啊，你就一直低头目不转睛地看着那些盘子。嗯哼，那我现在不就是望着你了吗？哎，林公子，你是不是有时差啊？脾气怎么那么暴躁？哦，我脾气暴躁的原因是什么？还不是因为你。少拿我来当借口，林公子，到外面吃水果吧。要吃一起吃嘛。哎，严彩虹，你洗得很慢呢。啊，我来帮你洗啊。不用。哇，你为什么反应那么大？我没。你在洗什么嘛？洗了那么久，为什么盘子还是那么脏？你眼睛长在哪里呀、啊，猪头？你那么爱洗，那你一个人洗就好了。那我走了。哦，少跟我来推卸责任这一套。原来洗碗液都用完了，那怎么会洗得干净呢？你快拿一瓶新的过来吧。新的洗碗液？哼，你在我们家住了快10年了，你还不晓得放在哪里哦？你真的是……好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拿着。哦，拜托，这是强力的清洁剂，不是洗碗碟的。好，洗碗液，洗碗液应该是绿色的，绿色。红，你眼睛不舒服吗？没有啦，绿色。其实你刚刚拿给我的，没错，是洗碗液。啊，红，你没事吧？什么事这么吵？妈，你快告诉我，彩虹她的眼睛是不是有什么事情？雨中，彩虹她。我们活到100岁第4集完整播出。
情消瘦，像幸福小两口，不了解天长地久，爱要单纯很多，是来谁情窦开不成气候，还不懂温柔就开始动心痛，越长大之后真心越是缺货，爱到老变成过时的口号，所以我们都寂寞。二十岁前做的手，三十岁前一条狗，六十岁前拐杖独自过，人说对的人总会在下一个路口，是对是错还不是分两头。二十岁像一把火，三十岁像一条狗，六十岁像过期的啤酒，就算活到一百岁又怎样，一个人活不如有个人啰嗦。来谁情窦开不成气候，还不懂温柔就开始动心痛，越长大之后真心越是缺货，爱到老变成过时的口号，所以我们都寂寞。二十岁前做的手，三十岁前一条狗，六十岁前拐杖独自过，人说对的人总会在下一个路口，是对是错还不是分两头。二十岁像一把火，三十岁像一条狗，六十岁像过期的啤酒，就算活到一百岁又怎样，一个人活不如有个人啰嗦。寂寞。二十岁前做的手，三十岁前一条狗，六十岁前拐杖独自过，就算重新跟着岁月慢慢变伤口，还是渴望有个人到白头。二十岁像火，三十岁像狗，六十岁像过期的啤酒，百岁会怎样，两个人活这一生不会白活。